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羅浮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之下部葉為2枚對生，頂生葉為3至4枚輪生。中藥名：根，羅浮木。性味功能：甘、苦、微辛、涼。根，清熱降壓、寧神。莖葉，清熱解毒、活血消腫。沙皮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蕨類。單葉雙蓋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腸形的孢子囊蓋去保護裡面的孢子。三羽新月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蕨類。纖細線柱蘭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瀕危植物。粗糠柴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柄頭尾腫脹，基出三脈，單葉互生。中藥名：果實的線毛，毛茸，呂宋秋毛。根，粗糠柴根。葉，粗糠柴葉。性味功能：果實的線毛，毛茸，味淡，性平，少毒，驅蟲緩瀉。根，味微苦，微澀，性涼，有毒，清熱祛濕，解毒消腫。葉，味微苦，微澀，性涼，少毒，清熱祛濕，止血，生肌。厚葉山矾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互生。毛冬青，香港原生植物，灌木。中藥名：毛冬青。性味功能：苦、澀、寒，清熱解毒，活血通絡。紅冬蛇菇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寄生肉質草本。菊木葉冬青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互生。鐵軸草、牛尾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。流蘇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。美麗新木姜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離基三出脈，葉互生或聚生於枝端呈輪生狀。土茯苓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互生。中藥名：土茯苓。性味功能：甘、淡、平、無毒，解毒、
除濕，利關節。華南遠志金不換，香港原生植物草本，中藥名大金牛草。性味功能辛甘平，祛痰消積散瘀解毒。錦地羅，香港原生植物草本，中藥名落地金錢。性味功能味苦淡性涼，清熱祛濕，涼血解毒。